第十届立法委员选举，今仔日伫彰化县选委会举行贺处的抽签，十六个候选人已上台抽签。其中国民党四位候选人当中有三位抽到一号，民进党的部分有两位候选人抽到二号，另外两位是抽到四号。抽签的现场，候选人是坐一排，准备上台抽签。开始进行，彰化县选委会主委马先报告抽签的方法甲规则。这个彰化县第十届区域立法员选举候选人资格已经经过中央选举委员会审定合格所以今天呢，依照我们的选务程序邀请各位来进行这个候选人的姓名号志抽签。第十届立法委员彰化县候选人贺处今日伫彰化县选委会举行，彰化县拢总分作四个选区。最后抽签的结果是第一选区一号柯春芳，二号陈秀宝，第二选区一号张汉天，二号黄秀芳，三号黄玉芬，第三选区一号谢依凤，二号杨丽香，三号刘英宗，四号洪宗义，第四选区一号林怡文，二号洪佑甫，三号萧翠莹，四号陈素月，五号萧景田，六号陈志杰，七号何贝尔。在完成贺处抽签了后，国民党甲民进党两党嘛拢伫现场举办记者会。国民党嘛提出五色专调的口号，请乡亲支持。你选举只剩下25天，这25天是最关键。拜托咱的乡亲，全力支持第一选区咱的柯承芳，第二选区咱的这个张汉天。第二选区咱的张汉天，第三选区我们的谢依凤。第四选区，咱的这个萧景田，和因呢五席哦，连我们的这个韩国瑜全部五席当选哦。那拜托大家全力支持，我们现在看到中央对于我们地方这个建设的一个这个卡关呐、我们希望我们呢能有四席全垒打全上，加上总统上，让我们的彰化建设能够一路发，好不好？好。另外，伫民进党的部分是提出2020台湾爱赢的口号，请乡亲来支持民进党所提出的候选人。四位候选人拢是非常的优质2020台湾要赢希望咱彰化县各选区的乡亲会当支持咱民进党提名的候选人，会当呢小英连任，国会过半，民进党大胜利。伫贺处抽出来了后，各候选人嘛开始拜票行程。希望在这最后关头，争取选民的认同，顺利进入国会，为彰化乡亲打拼。新彰化新闻，北边林彰化彩虹报道。